现在的话，我有把那个课程，我们在第一阶段、第二级、第二阶段的话，基本上我的预先规划是前面就是讲一些有关那个像是网络截取的一些案例嘛，像从 CSV、XML、JSON 这些有没有？从、啊、主要是利用那个开放资料去抓，另外还有 PM 2.5 OK 啊，然后当然最重要还是要转存到资料库了，因为资料库部分也是未来的一个重点。不管任何程式背后一定需要有一个资料库去存放大量资料。那在 Python 里面用最多的不外乎就是那个什么，那个 SQLite 有没有 SQLite 3嘛？OK，那另外的话还有 MySQL 有没有？我们有讲到 MySQL，所以如果 MySQL 不熟的话，可以再花一点时间再把它 run 一下，或者说未来你也可以再去连接，好像。坊间如果有一些私人公司他们去跟微软买，也可能会用 MS SQL，我就 Microsoft SQL Server 嘛那当然，你如果手边有这种 SQL Server 啦你也可以建议你可以玩玩看，因为 SQL Server 在台湾的占有率其实也蛮高的它跟 SS 有点类似，因为 SS 但 SS 是单机版，SQL Server 是这个所谓的网路版。OK，那两者之间的话，我觉得界面上观念上还蛮多类似的地方OK，然后另外还有 Oracle 啦，OK，所以如果说可以的话，当然，其实我觉得连接方式还蛮类似，只是说差那么一行两行，稍微修改一下就好了。因为之前也有同学他公司就用 Oracle，他就试着把 Oracle 做跟 Python 连接，也没有问题，也可以连接，差别就是那个连接的那一行，就是需要有个 package 有没有？比如说我们连接那个MySQL 的话，就要装一个叫什么 Py MySQL 吧，还是什么，对不对然后你一定要装那个东西，感觉上有点像是一个驱动程式，也就是说你必须要有那一个东西之后，才能够去连接 MySQL。另外 MySQL 那一个部分差别就是说呢，连线时候的那个什么 IP 位置，你要先查出来。第二个的话就是连线的 port 号，可能那个连线的 port 走的是哪一个 port，然后它的什么使用者名称。跟他的那个 账号就是 ID 跟 password，那这样的话就可以连线到 MySQL。OK，那感觉上这个是还蛮重要，因为很多时候呢，任何资料库背任何的程式背后如果没有一个网路版的资料库感觉好像就有欠缺一些东西。当然，未来你也可以再跟网路资料库串联不过目前不云端资料库 OK，像 Firebase。那我在我的那个就是云端上，我有放 Firebase，Firebase 其实比较像 JSON 档案类 key value 的架构。那慢慢的台湾在使用的机会也就越大，也就你不一定是放在网络内部，而是放在云端。那放云端的好处就是说，你不见得一定要是在哪一个，就是 intranet，就是里面内部网络你只要任何一个手持装置或者物联网，只要它能够连上网络。它都可以去连接你的云端资料库这些相关的技术当然不只是 Firebase 像微软也有它有个叫什么 Azure 然后另外有一个亚马 Amazon 它也有，我们每一家公司都有自己的云端资料库不过这个部分的话可能如果没有那么多时间，那请各位就是自己再花一点时间去踹一下吧，因为这东西其实太多了每天光要踹这些东西我想你就踹不完比如说，还有我们讲过嘛，如何用那个，比如说你的 Gmail 寄信，其实也要装一些东西好像至少要装三个套件。装完之后怎么样？你再设定你的 SMTP，还有设定你的 port，还有 user 跟 password 的，可能还要再设定什么 Gmail 里面的那个 Google 里面的账号，它会允许某一个应用程式，你还要它会自动帮你产生一个密码。你就不用用你登录的密码，OK，那部分也是要花一点时间，会不会很困难？其实我倒觉得，你就 Google 一下嘛，Python 空一格 Gmail，其实就网络上还蛮多人会提供一些范例可以的，也就是说你也可以怎么样把那个我们之前讲过，比如说我们一个视觉化报表做完，不是会输出一个 save 一个 fig，就是把那个图存档了，那个档案如果说你希望把这个视觉化报表顺便寄给某一些人的话，那你不就后面部分你还可以再串接，如果邮寄信件嘛，那整体的话其实就感觉会蛮完整的，OK 那再来的话呢，后面我们会再就是下载这些东西最后我们有讲到了所以我们主要是拿那个就是 Python 3里面有一个网页资料截取与分析的这个证照，
啊，当然我是建议哦，如果你将来会有就业啦，或者是说你在职场上需要某个专业的话，还是需要有一个第三方公证的证明单，就证明的文件的话，那其实不妨哦，可以考虑把这一张也顺便考一下。那这一张证照跟前一张之前的那个证照最大的不一样，我讲过，第一个，它不是全部要你重新写，而只是要你做填空题。也就是说呢，你只要把什么，那把那 keyword 的东西填上去，哦，那基本上就通过这个考试了啊。另外，这个总共会有四类题，那每一类的话有五题啦。那至于那个题目哦，我放云端上面，如果需要的话，答案也在云端上。那我是建议，如果你现在还没准备好的话，也许哦，之后可以再花一点时间把这些题目呢，通通都做过，哦，然后也许花一点时间哦，去把它拿到这张证照了哈。那上个礼拜的话呢，我们主要就是，另外哈，我再说明一下，因为我每一次上课啊，从第一次到第12次，这个影片其实都还在。OK，那当然，如果说你希望以后永久保存的话，你可以怎么样？你可以把它直接用那个 YouTube download，哦，把它下载下来，储存起来，哦，备份。那每一次上课的细节都在这里哈。如果说你有一些遗漏的话，那我是建议哈，你将来可以回头再看过了。像这种东西哈。其实除了对你们有帮助之外啊，其实对我也有帮助，因为我过一段时间我要重新再教这个课的时候，也许是几个月之后，那可能我有些都忘记了，怎么办？我看影片就好了。对，我看谁的影片？我看我自己的影片，就是我的过去告诉我的未来，上课要怎么上。你不要笑，真的啊，有的时候说真的，你过一段时间呢，你会很快忘记你之前做过什么，说过什么，哪怕是你曾经写过的程式。对不对？你过一段时间之后，你那时候会写很熟悉，但过一段时间之后，哎，我这个到底是不是我曾？哎，真的，你都忘得差不多了，哦，对不对？有没有可能？非常有可能。所以你不要觉得很奇怪哈，就是人这个这么专业的，每天都在上，没有，你错了。而且我跟你讲哈，真的哈，人也真的不要一直很有自信说认为你会记得任何东西，因为你即将忘记，真的。尤其是你随着你年龄增长，啊，你的记忆力哈，会衰退的越厉害。那年轻人现在还记忆力最好，是你们的优势，啊，不过你们的缺点就是说，因为你太有自信了，你会以为你都记得起来，所以你都不去特别去把它做笔记。可是当你需要的时候，你又忘得差不多了。OK，说啊，可能还要看一下，对，还要看。但问题是，你那个时间点哦，你要怎么做笔记最好？怎么做最完整？因为你只要差一个步骤。或者是说你那个笔记哈，哪怕是程式写错一个字，你程式就 run 不出来了。所以最好的方式啦哈，第一个就是看影片，或者影片完全没有遗漏，对，从头到尾通通都有。第二个的话呢，就是把你的程式哈，像我的习惯就贴一份到哪里，贴一份到云端上面，有没有？为什么放一份到云端上？因为这个东西哈，哎。放云端上，为什么呢？因为哈，云端上面呢，基本上哈，就这个程式就是马上可以 run 了，也就是说你不需要再从头再去修改哦。所以这方法我真的蛮诚心推荐给各位的。所以你要想个方法哈，如果你不录影片，至少你要截取画面，就把那个对的那个画面把它截取掉，不然的话，你下一次哦，你要再重来一次，哇，那真的不是可以在短时间里面把它做出来的。OK，所以哈，一定要想一个方法，可以一劳永逸。这样的话呢，哈，你将来你的工作会很轻松。好，千万不要又重来一次，重来一次你可能每天就很累了啊。所以还有的哈，尽量也不要就是特别去死记那些东西，把它背起来，因为像我们这个年纪，最好是理解。而且你死背的话哈，你会发现你会很容易疲倦。所以为什么人会很容易疲倦哦？我发现哦。像你们会为什么上到最后会很疲倦？因为哦，你们塞太多东西，是本来不属于你大脑里面的东西，而你硬是把它塞到你大脑里面，对不对？啊，那个东西就变成它会跟你原来的大脑的认知是冲突的，所以你会一直在冲突。OK，啊，其实最好的方式就是你把它理解了哦，理解之后的话就不用死背了。OK，这是我的看法。OK，那是，对。我们一般在如果说要录。对，老师用的这个软体是老师比较记忆的，还是说有没有什么比较记忆的软体可以让我其记实，录录？
露营的话啊，其实网络上截取的软体还蛮多的啊。那我这一套东西啊，会遗漏。OK，那今天的话哈，所以方法很多啦哈。然后当然除了说可以分享自己记录之外，或许你将来也可以分享，或者甚至你也可以向别人写部落格啊，有没有？网络上 Google 你也常常 Google 到别人分享的部落格文啊，然后你也可以用同样的方式分享给别人。那分享影片也是一种方式。OK，那未来呢？当然这些东西呢，也可以就是说呢，让别人认识你之外哈，其实呢，也可以就是像，哎，至少我觉得也是一种好的分享方式了哈。OK，那今天的话呢，接下来哈，我们继续再来看哦。所以今天的话呢，接下来我们，上个礼拜主要是讲到那个，就是行这个哈，就是绘制图表部分啊，然后呢，我们又讲了402、403、404、405哈。那另外的话呢，我们也讲了那个 pandas 哈，产生那个 data frame，OK，然后呢，可以从外部把档案读到 data frame。那利用那个 pandas，它有一个很强大的功能啊，就是 Excel 的读跟写的功能。啊，这部分当然回去啊，请各位再花一点时间把这部分再熟悉。那影片呢，都在这上面，OK 哈，所以其实这个凡走过必留下痕迹的哈。那你会发现，我们一次上课的全部影片啊，其实也累积了不少。哦，我觉得这感觉上啊，有点像本来是种树的，树一直种，种一种变成一个森林了。哎，这感觉其实还蛮好的，所以要不断累积啦。OK，那当然有些事情绝对不会马上看到成果，但是你一段时间回头看的话，你会发现，哎，好像也似乎做了不少事情。哦，而且像我如果上课不特别做的话，这些东西呢，它就不见了。OK，那如果说我也不是说刻意做，但是如果只要花那么一点点时间，就是我最后呢上课就记得录影，然后呢记得存档，有没有？那下课记得要把它上传转档传 YouTube，然后最后呢把影片贴到论坛，你们就收到了。哎，其实这有一个正向的 cycle，不过这其实也会多花我蛮多，刚开始会多花嘛，不过做久了之后哈，其实感觉好像不做我都觉得怪怪的。所以现在呢，我上课啊，每一堂课我一定要做，没有做感觉好像我似乎少了什么东西。OK，而且上完我的课习惯之后的话，应该也会蛮喜欢这种方式吧。OK 哈，因为如果你课后没有东西，像你如果突然去上别的老师的课，会感觉应该会有点不太习惯吧。好像有同学有跟我讲说，老师突然上别的老师课，感觉好像他为什么没有给我们东西哈？好像就觉得似乎有什么不太对劲的地方，啊，其实也倒也不是啦，不是每个老师都会愿意做这件事情的，因为那是有点像是额外的，主要的目的是希望你们一定要学会，OK，不然我就不会想要把它录下来，因为我是想要确保你们一定要有学习的品质啦，OK 哈，好，那今天的话呢，后面我们还有一些题目可能就是接着再来看，所以请各位一样哦，请你打开那个云端白板里面的那个我们证照考试题的第303好了，我们是Python 3的截取跟分析这边。那303这一题哦，所以你把303哦这个 data 这个301我们讲过了哈，再来是303，那303的话呢哈，那个跟国菜批发市场行情有点像，感觉有点像之前那个台北市政府那个。好像那个我们有做了一个练习题。那这一题的话，主要就是说请各位先把题目看一下，待会我们再来一起了解一下。那画面先还给各位哈。那其实这一题主要的重点就是说，第一个，你会不会用那个 pandas 去把这个，比如说它里面需要的 column 栏跟 index，还有呢跟什么跟那个它的那个 data 把它全部组合起来变成一个 data frame，那利用这个 data frame 做什么呢？就是再去把需要的资料产生，包含输出什么呢？包含就是说它要整个把资料全部输出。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就是输出那个什么呢？那个拍卖行情这个拍卖行情的话呢比如说要输出哪一些拍卖行情？它这边有提到就是输出台北一的市场的。什么呢？西瓜跟香瓜的行情，
那另外的话呢，就是把什么三重四改成三重区，要改那个 data frame 哈，然后把香瓜改成洋瓜 ，OK 哈，然后香瓜的量改成也是这个改一下名称哈。那最后的话呢，再把结果做输出啊，所以它整第一次输出是这样子，第二次输出什么？输出它的那个就是以西瓜当成递增递减排序，然后再输出那个台北一的市场行情。OK， 包含这些哈，然后最后呢修改三重市哈，把它改成三重区，然后呢这个什么呢香瓜改成他把名称改一下啊，把什么香瓜改成洋，多一个字啊，反正香瓜这边洋香瓜啊，然后洋香瓜的那个价跟量改一下而已，大家就改这些啊，输出 OK 哦、啊，那最后。其实最后其实你也可以补一下啦，比如说最后应该把它输出，甚至可以把这个整个变更完的结果输出成一个 Excel 档。怎么说？很简单嘛，就一行，就 df 点什么 to 底线 Excel， 就给它档名，你这个 df 就会自动转存成 Excel 了。所以其实用 Pandas 的好处就是说，如果你要输入 Excel 或者输出 Excel， 哇，那其实用 Pandas 啊，其实是最简单的。OK， 所以请各位先把303看一下，啊，然后呢试着哈，来 run 一下，待会我们来看这一题哈。